到底怎样的蒙恬才能让队友表示下局要进蒙恬？而秦九这把蒙恬更是相当夸张，好几波都是丝血屹立不倒，并且既能控制衔接和团战伤害输出都几乎拉满，无论对手还是队友能感受到秦九蒙恬这把所展现的压迫感。来到开局，这把对位的是个国服木兰，秦九前期还是很容易拿到线权，从而争夺其他中立资源。直到时间来到3分钟，发育路炸了，秦九赶快清完线传送宝射手吃线以及防止被越塔，接着想走势火舞想消耗留人，但技能空了，并且此时己方打野有绕后想法，秦九便准备反打追击。与此同时，草里还有人，秦九便开大减速又顶了上去，等到打野侧边进场后，陆续拿下对面3人，直接给发育路缓解了莫大压力。但下波又出事了，打野中路想开人被打反手，当场归西，等到秦九传送过来已经为时已晚，但聪明的秦九也没有走远，配合队友埋伏野区，成功逮到反野的马超扳回一局。下波秦九独自一人埋伏红区，本想开射手，但被其翻滚加速察觉，只能背水一战。对面还想利用秦九出枪后摇反打，可惜早被秦九预判，利用卡枪躲过。紧接秦九闪现留人，可惜被盾山打断。此时战斗应该结束，但秦九硬是继续追着射辅捅，并凭借自身欧美人强健的体魄，最终成功当着辅助的面一枪带走射手。7分钟时，对面中路没人，己方趁机拔掉一塔，而盾山脱节绕后成了破绽，虽然躲进塔里，但只是玩死金了罢了。由于对面不想卖队友爆发团战，秦九也是相当的硬朗，愣是吃了对面一堆伤害，依旧屹立不倒。况且己方打野侧面给压力，对面后排也是不敢太放肆，最终让己方打了个0换3。随后秦九来到上路带线，没想到草里还有埋伏，闪现往后拉扯开出大招接方圆阵，而盾山还想闪开秦九，但被秦九预判到，接着便开始追击反打，趁着对面火舞一技能空了，直接进场顶住对面3个，一枪下去，对面掉了近一半状态。此时残血秦九依旧没走，还在战斗，而恰好苏烈也支援过来，虽然没能拍到后排，但好歹打出了气势。而最关键的则是后续马超进场，直接被控到死，最后这2波团战下来，直接让对面人气大伤。趁着巨大优势开始抱团拆2塔，而马超不小心被苏烈拍到后，那直接从天上被钉到墙上，毫无挣扎机会。与此同时，秦九也是有点飘了，丝毫没把对面放在眼里，直接往高地走，也就是大意了。这一下被对面火舞接盾山一套背到塔里，最终让对面集火终结了秦九。S 做不到吗？趁着这波进攻结束，队友也是表示秦九的蒙恬猛的一批。秦九复活后已经来到10分钟，关键龙团队友已经埋伏就绪。随着小乔先手暴露，苏烈又蹲草推回马超，恰巧对面撞一起，再配合兵甲以及秦九跟上控制伤害，对面当场爆炸。而队友接下来选择兵分2路追人和压塔，导致浪费很多时间拖到对面复活。此时只有打野一个在开龙中路要打起来，秦九选择帮队友拆火，拉3指一闪进场撞到对面射辅，直接控制拉满，配合赶来阿离当即秒掉对面香香，但己方双丝也相继倒下，最终没能一波拆掉水晶。接着时间来到最后一波团战，由于小乔跟秦九一个站位被对面射手一套打残，交闪被马超追击，以及阿离也被对面切掉。此时双 C 双双与